台南报道。好，再带您来看的是民进党之内的卡位之争哦，主要是因为党主席蔡英文在明天2月29号中午就要卸任交接了，下一届的党主席之争也牵动着绿营派系的角力战。现在传出呢，党内卸系一直不排除要推出人来选党魁，而另外参选党主席呼声很高的前行政院长苏贞昌，则是还没有表态，到底绿营天王谁能胜出呢？这些都是外界关注的焦点。送上一个温暖的拥抱，彰化县母亲的告别式，蔡英文以党主席身份专程到场致意。秘书长苏嘉全、党团总召柯建铭、公安派代表蔡同荣都来了。倒是选党主席呼声很高的苏贞昌和小英一前一后擦身而过，没碰到面。有人跟我讲了，讲一定要你要出来锻炼了。遇到粉丝拱他出来选党主席，苏贞昌从眼神到笑容都很保留。就算前新系有人暗中力拱，昔日的新苏联渴望合纵连横，但党内也传出谢长廷不排除推子弟兵选党魁，甚至亲上战场。那这个是你们讲的，我们根本没有讨论过这个事情。我想下礼拜，才会明朗啊、哦，因为现在主席蔡主席还在任，没有人会去讨论这个问题。谁都不想先摊牌，毕竟党魁之争各派系保留空间才能做沙盘推演。而蔡英文私下也鼓励中生代出马挑战，连日来动之以情，终于让陈菊峰回路转，点头接下代理党主席。这一局全力支持世代交替，但却被点出为2016留伏笔。大家，你的下一步要怎么走？今天那个商礼部啊。今天那个公布，那各方的意见，我们都会进行了解，好吗？今天这样的气氛，觉得我谈党务很不适合。党内盛传反苏力量不小，但台面上仍然推不出足以抗衡电火球的人选。党魁大战试水温，暂时各抛各的风向球。三立新闻白。